髓，为您悉心传授修身养性、指引健康人生。来到由功夫者品牌服饰和新加坡智英国际馆所为你们独家冠名播出的自卫术课程班。我是你们今天的主讲黄思亮教练。我们要讲的呢，就是如果把对方带到地上的时候呢，有几个方法可以让你保持你在他身上控制的那个姿势。 然后后来从那个姿势呢，如何慢慢的转变成擒拿？好，在看我们等一下的视频之后呢，如果想看更多视频的话，可以到我们的功夫者官方网站去。如果想要结识更多功夫者的朋友，可以到我们的 QQ 群。如果想要了解更多知识的话，可以到我们的功夫者微信公众平台和我们的官方微博去。如果你在新加坡想与我们联系，可以直接联络我们。好，我们现在就开始吧。 接下来这堂课呢，我们还是让我们的董教练陪我一起把这堂课讲解了。好，同学，通常我们在巴西柔术最好的其中几个最好的姿势呢，就是跨过那个人的腰部，然后控制他的身体。有几个动作，我们这个动作呢，通常叫 side control。如果你在上面的时候，就叫 top mount。然后如果你在他的背后的时候呢，就叫 back control。 所以在背后的时候就叫 back control。好，所以我们今天要讲解呢，就是在旁边控制那个 side control 的三个姿势。好，我们要控制的呢，就是第一个腰部，第二个胸部，第三个头部。我们要用什么方法来控制呢？我们这个第一个动作呢叫 position 1， 所以是第一个动作。我会用我的手勾着董教练的腰。 然后控制他的脖子的呢，我就用这只手绕过去；控制他的胸呢，我会用我的胸贴在董教练的胸上，然后这样勾着。记得在勾的时候呢，我们手会捏拳，我们的手不用打开，因为通常在地上磨着，很多时候会撞到我们的手指，然后会造成我们的手指受伤哈。所以拳勾，然后你看到我把董教练的手隔离吗？这只手隔离起来，好。 我的重心呢是在董教练的胸上，所以董教练现在得扶着我的胸，你看我的胸就贴着，所以这个呢叫 position 1， 姿势1。通常在控制它的时候呢，我们用我们的肩膀把对方的头往那边挪。好，姿势1。然后第二个姿势呢是姿势2，从姿势1转换到姿势2的时候呢。 我的胸口是没有离开董教练的哈，我会让董教练一直背着我的重量，所以我的这个手在腰部的这只手呢，我就会挪上来，然后绕过董教练的肩膀底下那个腋下哈，然后勾着董教练的肩膀。这个时候呢，我的头是很低的，然后这只手从董教练的颈项后部绕到董教练的这只手上。 看，后来我的脚呢才挪。我在挪我的脚的时候，如果观众注意看的话，我的脚碰到地上，不过我的下盘呢是离地的，所以我的重心这些还是躺在董教练的胸口上。重点，我的手不能打开，通通是要贴着。永远记得，当你要控制人的时候，是不给他任何空间的。 好，我从姿势2要去到姿势3，姿势3跟姿势1很接近。现在，请观众看哈，我把脚缩回去，这个提起来，同样的用手肩膀把董教练的头往另外一方推。有的时候你要的话，你可以用你的头贴着对方的头部，控制他的头部。 好，这是姿势3。好，这3个姿势呢，接下来我要讲的呢，就是如何从姿势1转到姿势2，从姿势2转到姿势3，姿势3再回来1。好，这个动作就大家看清楚了。姿势1。所以现在的练法呢，你们就从姿势1开始，然后很顺的、慢慢的去到姿势2。 从2姿势3，你如何知道自己的练法对和错呢？
你的朋友一定要能够感觉你的重心一直在这里。如果你在练习的时候，你从姿势1换去姿势2，你突然间从这一边哈，假设说我现在做一个不对的示范，姿势1，姿势2，你看这是不对的。在巴西柔术的时候，你一给他空间，他就嗡就会逃离了，所以通常是不可以的。所以你的朋友要一直感觉到你的胸是贴着他的胸的。好的，所以现在的练法呢，姿势1，姿势2。这个时候呢，你的朋友不会给你阻力，所以你会慢慢的把那个顺序练好。姿势3，1、2、3，通常1、2、3、1、2、3这样，我们会做5组，然后才到我的朋友陪我对练，然后到朋友做5组。好，如果你们把这些姿势都练熟了之后呢，接下来你的朋友就会开始慢慢的给你一些阻力，所以从阻力当中呢，在你的朋友觉得他可以把你推开的时候，你突然间把你的身体的姿势换掉。所以你跟朋友刚开始说，你可以说哦，给我28%的阻力，好，像我们请董教练给我大概28%，我从姿势1开始，好，董教练开始慢慢动。我们的重点呢是贴着我们的朋友，让他抱着我们的重量，很好。对，你看到董教练的手如果跑到这里呢，我会回去姿势2，把他的手抱起来，然后跨进去。对，你看到董教练如果在推我那只手，我这手抱不紧他的时候，我就跨过去姿势1，然后从姿势1呢再绕回去姿势2，从姿势2，对，这时候再贴近姿势3，很好。然后通常呢我们会弄一个计时器，然后通常会2分钟，后来才到我的朋友。好，同学们在练巴西柔术的时候，有几个重要的东西是你们要注意的。第一个就是场地，一定要有这种地板。好，第二个呢是你的身体的卫生，一定要把自己的身体清干净。如果有伤口的话，记得粘起来。第3就是不能用好胜的心态去要好像为了赢朋友然后去伤他，千万记得这些是对练，而不是开始打起来。就算是打起来，也要注意朋友的安全。第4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如果你的练习的拍档是女生，那你要问清楚了，因为有些动作贴得太近的话，如果你跟女生对练的话，最好呢就是请另外一个女生呢来帮你看着一下。最好就是男生跟女生，如果除非那女生真的是不介意，如果突然她介意的话，那就不要，就是女生跟女生对练。好，这个是通常的比较要注意，因为巴西柔术贴得很近想要在看我们的视频之后呢，如果想要看更多视频的话，可以到我们的功夫者官方展示。如果想要结交更多功夫者的朋友，可以到我们的功夫者 QQ 讨论群，那里有更多的功夫爱好者等待着你。对了，那如果想要了解更多知识的话，可以到我们的功夫者官方微信公众平台和还有我们的官方微博去。好，我们下一期还有更多的资料等着你们，下一期再见。再见。